有環保團體化驗香港槍會附近山坡的泥土樣本，發現重金屬鉛、砷和鈞嚴重超標。位於大帽山的香港槍會附近山坡出現大量鉛粒、膠塞和飛靶碎片等射擊垃圾。綠色地球抽取泥土樣本化驗，發現全部泥土都含有重金屬鉛、砷和鈞，其中有害的重金屬鉛最高超出環保署標準274倍。綠色地球促請地政總署調查，並要求污染者承擔責任。